据阿富汗哈马新闻社报道，这起爆炸发生在二号晚9:45左右，爆炸地点位于喀布尔第九景区的绿村附近。爆炸导致一处加油站起火，数座民房受损。有目击者称，爆炸引发的大火持续了数小时，在喀布尔城区其他地方也可看到火光和浓烟。法新社报道称，绿村是喀布尔一处外国人居住区，居住人员主要是联合国工作人员、外交人员和北约军方商业合作伙伴等。爆炸发生后，阿富汗安全部队与武装分子发生交火。为确保绿村及附近地区安全，安全部队封锁了多条街道，袭击者没有进入绿村。塔利班组织的一名发言人当晚宣称，该组织对这起袭击事件负责。据这名发言人称，一名自杀式袭击者制造了爆炸。另据新华社报道，美国与塔利班的谈判取得进展，即将达成和平协议。塔利班驻多哈政治办事处发言人苏海勒·沙欣早些时候在社交媒体推特写道，我们即将结束这场入侵，为阿富汗达成一份和平解决方案。美国政府阿富汗和解事务特别代表扎尔梅·哈利勒扎德9月1号也在推特写道，双方的第九轮谈判已经结束，我们站在达成协议的门槛上。哈利勒扎德还表示，美国和塔利班已接近达成和平协议，这项协议将可以让阿富汗境内的暴力冲突减少，替永久的和平铺路。到目前为止，阿富汗政府都没有参与美国和塔利班举行的和平协议谈判。阿富汗官员表示，哈利勒扎德二号会见阿富汗总统加尼，并提交他和塔利班达成的和平协议草案。知情人士表示，加尼将在2天内对和平协议草案提出意见。许多观察家担忧，该协议即使顺利签订，也无法产生立竿见影的效果。要实现阿富汗持久和平，仍有很长的路要走。